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Dilly。大家黑五剁手了吗？这一期视频呢，我就想跟大家说说看我黑五都剁了什么关于咖啡的手。我也只剁了咖啡的，其他东西都没买，因为好像什么都不缺。第一个东西不是黑五买的，是不是很好看？是不是超好看？然后它这有 latte art， 有一个 pour over， 然后下面挨了压呀，或者一些 dripper 啊，然后有咖啡外带杯，然后这下面其实不是雪花，这个是咖啡的花，然后它的袖子上有那个 port filter， 然后它还有咖啡豆，完完全全就是一个咖啡发烧友会喜欢的东西，就比如说我这样子。其实我是看 James Hoffmann 视频的，有一集他穿了一件这个，当时我就觉得我一定要买它。然后这一件衣服呢，它是你订了以后，它再用手工织出来的，所以它并不是机器打的，它是德国制造的。那么呢，又到了我们的换衣服时间 ，Let's do it， 换好了，是不是很帅？其实这件衣服也不贵了，基于它是手工又是德国制造呢，这件衣服只要60英镑，只要60英镑。太开心了好，接下来我要给大家看看我都买了什么咖啡豆。首先呢 Monogram， 其实这是一家来自卡尔加里的一个品牌，在加拿大还挺火的吧。买了2个它的 Geisha， 反正就很便宜。这个 Geisha 是玻利维亚的，然后一个是水洗，一个是日晒，我都做了杯测，我觉得就还好，没有达到我预期的那个效果吧，就没什么好说的。好，放一边。接下来这个豆子呢是第1盒，这是第2盒，这是来自意大利 Gardelli 的，这次出了一个特别版的豆子，它邮寄真的特别快，11月30号烘的豆，然后我12月3号我就已经在加拿大收到了，好评。但是呢，这个豆子我还交了20多块钱的关税，所以这是一个也门的豆子，然后它的评分好像是90几点几，花了90欧。这一盒是一个 Ethiopian， 花了70欧，它的评分更高，它有94.5分。大概他们俩好像也都是250克左右，这应该算是我买过的最贵的豆子吧。还没有开始尝它们，好不好喝呢？就只有我自己知道了。我们拆开来看一下吧，这样子，哇，就有它的那个小标志，哇，里面包的还挺好的。介绍这个豆子的信息，这个也门豆，93.5，挺厉害的。可能大家会觉得这么多豆子我怎么能喝得完呢？对啊，我喝不完，所以我把它放到冰箱里冻起来，等明年过生日的时候，或者是后年过生日的时候，大后年过生日的时候，我再拿出来慢慢的喝。今天的重点来了，其实这是来自中国的一个东西，大家猜一下这是什么呢？这是来自泰摩的那个 Narrow Carry Kit。迷你咖啡便携包，拆开来看一下。比如说，有时候我出去 hiking 到一个山顶上，哇，欣赏的美景，但是呢，觉得总是差一点点什么，可能差一点那种自己冲的咖啡吧。这个大概是它的原价好像是300多加币，然后它打折是减了80多块加币吧，所以我是200多加币，240几买的。哇，你看这个包装，好像仿佛就告诉你里面已经有什么了。然后它就有一个小提手。我把它打开看一下，里面长这样，有一个说明书，有一个300毫升的手冲壶，有一个冰桶滤杯，然后有它的 Narrow 那个小的手磨，还送了3个那个独立分装咖啡豆的，它分装大概是可能15克左右，它送的冰桶滤杯也是小分的，所以大概也只是冲煮个300克了不起了，适合1个人使用。它这盖子上面呢还送了滤纸，好像有10张吧，它的滤纸都是正方形的。我们先看看它的手磨吧，这手磨好像单买大概也要200块加币，然后呢加个40块钱，然后来这一套，我觉得还是蛮不错的，所以就是当做给自己的一个圣诞节礼物了，帅起来！它这个其实都是磁铁的，其实它的磁力还挺好的。我见到网上有人说它这个容易掉下来，可能我觉得平一点是没有什么问题，到时候我试试看，我就知道它容不容易被搞下来了。然后这个地方呢，它是可以拉下来，然后折叠。哇，还是挺方便的，作为旅行来说挺不错的，而且我听说它的这个质量特别好，哇，这个手感也非常不错，这个灰色我很喜欢哦，上面也是磁铁，直接把它抽开来就好了，里面是这样子的，
哇，这个冰桶滤杯我已经觊觎很久了。它没有一个像 V60一样那种把手，它就是一个小片片。而且它的冰桶滤杯，它的那个凹槽它是往内凹的，所以它会更好的服帖。据说这冰桶滤杯它旁边这个它都是有讲究的，它可以运用这个凹槽来控制你水流的流速。小壶好小啊，超级 mini 的一把小壶，真的够我用吗？手感还不错，稍微有一点点沉，但是还不错。装300毫升水，我润湿一下滤纸，我可能就冲个250克，所以就按照我平时我是15克冲250克，所以15克，刚刚好吧。这一套东西好不好用呢？我们就需要试一下。这次呢，我打算去一个风景特别优美的地方，来冲个咖啡，让大家看着我喝。Let's go！ 欢迎来到 Johns Lake。Cheers！ 我今天冲的豆子是之前跟大家说那个玻利维亚的日晒 Geisha， 刚刚用这个 Narrow Kit 冲了2壶咖啡。我觉得优点呢是颜值高，然后冰桶滤杯其实还挺好的，它的滤纸的服帖率特别好，因为它是内嵌的结构。然后它的下水速度也挺快，它一开始是比较慢的，然后到后来就会下得很快。我是大概用我的 Narrow， 大概是从最细往逆时针调到第18个，所以是属于比较细的手冲的刻度。250克水3分钟刚刚好，全部就是滴完。这个手磨跟我之前那个手磨比，它的磨豆的速度特别的快，感觉还没开始就结束了。这是体验非常好的，而且它的这个木头我也没有觉得特别容易掉下来，磨起来整体的手感也是还不错的。我很喜欢这个3个豆仓设计，就是你到地方以后不需要再来称豆了，你可以直接倒进去，你知道是15克。然后这个小水壶呢，其实300毫升刚刚好啊，就冲250克水，因为我还有一些需要清洗滤纸嘛。但是我觉得它有一个 bug 是，我把它放到火上烧开以后，它这个扶手的地方特别的烫，所以我刚刚就一直戴着一个手套。就像那种大街上烤地瓜那个摸地瓜的，要戴着个手套去摸，就那种感觉。它壶下水的速度很慢，因为它其实你给大水，它也没有多大的水了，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就是快速的去冲。不过15克粉啊就还好。总的来说，我觉得还蛮好玩的。哦，对了，我刚刚因为没有地方放我的秤，然后我把我的秤放在了这个他送的这个板子上面，找到了一个地方，不是太精确的去看，但是也还不错。整体来说，它的做工啊、质感啊都还是蛮不错的。然后它的滤纸是方的，我第一次用这个方的滤纸，它只送了10张吧，可能这个没了，我可以用 V60 滤纸，所以 it's fine。然后在户外呢，我比较喜欢用保温壶喝咖啡，不然的话真的冷得太快了。然后我觉得这一套比较适合 car camping 和这种你想做户外咖啡，你平时自己会开车啊，或者不用去很远的地方的，或者是你可以放到办公室，放你的 studio 里面，想做咖啡的时候可以拿出来冲一下，还蛮不错的。如果我背包露营的话，我是肯定不会带它的，一是因为它整个盒子就很重，背包露营的话，可能我们对行李的要求又精确到克的话，这个手磨有340克左右。手磨很重，然后壶很重，所以如果是背包露营的话呢，这个就肯定是不适用的。我第一次使用 Timer， 见到国产货有这种做工，觉得还是蛮开心的。然后240多块贵不贵呢？我也没什么概念，反正 anyways 开心就好。这个地方呢 ，Johns Lake 是我特别喜欢的一个地方，它离温哥华开车大概2个小时。我平时喜欢没事就自己 ，It's okay， 哦 ，Hello。平时我喜欢没事开个车来这湖边发一会呆，现在雪山也特别美。OK， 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喜欢这一次的开箱，然后喜欢 Johns Lake 的景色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